各位前贤晚安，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各位典藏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请前贤先检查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谢谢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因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缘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苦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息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灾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壳，道则心常无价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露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子忍力？中亦空，作亦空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当我今独达了，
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然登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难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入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
深入我性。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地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室，第一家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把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恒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杂树，欲命生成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有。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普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往坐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
直指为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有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。及四世供养感疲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最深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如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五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百灵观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顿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。一空在佛萨空，四空空，六空七空，八空九空十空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致祷，世所致祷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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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后学学习导读到这里，各位前贤晚安。